中。反差啊 under。回帮你对，回帮你。手机在这，放心。我丢。好球！不急。防御想得快一点。就是不要挤来。退吧。不用跳，要关门，不用跳。放天，不要跳起来长。好球！哎，小心！一啊，你可以插中，进攻的时候你可以插中。好球！防守，没事吧？他不会考，答案右边有一只，要他。谁老主角？手机来叫，放天，不要跳，放天。放天，我在。3、2、一样，右看，左看。别跳，手举在这，手举，好球！手举，后面，手举在，关门，好球，手举了，好球，收好。上，没事，打慢，可以。10、9，来了，有3吗？哎呦，好球！再出来，好球！不要，左边。5、4、3、2、1，bang！滑一下！不要，别跳，跟着就好。抓他！跟着就好，好球！对了，好球！不急，慢，没事。跟着就好。两发 ，nice。退吧。有。好，跟着叫，别跳。好球！让手陪另外一边，好球！跟着叫，好球！不要下手，好球！没了，接起来。好球！对啦，让他们练防守。
你要换杨成飞。换杨成北就换练进攻了。急了，没事没事。跟着就好，别跳。我到。别跳，别跳。好球，不停不停。哎，他们压了。领先。哇，这个会换。你要跌倒，跌倒手撞到了。没事没事。碰到一下。江宇换防稳好了。对，再练防守。哎，记得侧翼对人最好，手就是举凯，然后准备防拍就好了，不用特别去抓他带，因为他们现在我跟他说嘛，他们4分钟啊。然后我们进攻就慢慢打就好了，就压到24秒，我也都没关系。来啊，喊一个啊！慢慢打就好了。哇！篮板先抢哦，先抢篮板，不行自己打他，不行自己打他，还有人呢。一样啊，防守不要掉，防守不要掉。上去，上去！不要跳，跟着跳，好球，跟着跳，跟着跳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再来，再来！一样，防守。我先站，我的，不要跳，好球。左边到，瞄篮。6、5、4、3。小春，准备换人了。你准备换人了？你换答案。吴杰问他可不可以上了？你换杨晨培。上去练防守啊。好球，守很好。上去是要防守的哦。防守做好，上面就防守做好。然后小春带节奏。他叫我传给你。对。我操，要这样哦！要这样啊！暂停。哦，直接暂停。暂停完就可以上。再帮我再。哎，暂停。回来。好漂亮。等下上去一样，进攻。一样，上去的把防守做好就好。进攻就要压24秒，随便出手都没有关系，就把防守做好就好。这2分钟而已。然后还一个。最后。他外面就是跟着就好了，不要跳。拜拜。
我操！我还水反哥，要几不用挤。我也要水反哥。1分钟，防守，防守。好球！往前，先往前，先往前走。好铁粉。哎呀，我一直失误嘞。陈东明要瞎搞，陈东明。防守。哎，老师。好球！手打开，手打开，手打开。好球，手举。OK。在。慢慢打，慢慢打。看球，看球，吴景恩。来了。防守。好吧，景安，好吧。来！我操！我操！我操！呀！防守！